最常被討論的一件事情就是說，明治神宮的大鳥居，那到底是日本人把它砍回去的呢，還是台灣人把它砍回去的 ？Hello， 大家好，我現在在鳳林的林農社區這裡哦。那我現在站這個地方呢叫林農公園。那大家有看到這個牌樓上面寫個林農火車站？沒錯，這裡曾經是一個車站。那大家知道嗎？我們花蓮的第一條林鐵呢，就是設在這裡哦。那今天我要帶大家來認識哪裡呢？林田山軌道。那這邊為什麼會稱為林農？林農是戰後才更名的嘛。那早期稱為坪林驛，那因為木材呢會在這邊做轉運的動作，所以也被稱為坪林停車場嘛。一開始講的那個林田山軌道呢，當然已經不見了嘛。不過呢，我從1924年的地圖上面看，有一些路啦，還是以前的舊軌道的路啦。那我今天的任務呢，就是要來走訪這條過去的軌道的那條路。這個林農公園的門口做了一個入口意象，當然這不是以前的入口啦。那這邊呢很特別，這邊有寫一個林農星光站的車站時刻表。不過據阿龍老師說，這些時刻表現在都不太對。對，那為什麼會有一個星光站呢？後來我們的那個兆豐農場嘛，然後跟台鐵做一個合作，然後設了一個新的車站，現在被稱為林農星光站。那這個車站的門口呢，這邊做了兩個，應該算是裝置藝術了，假的車廂。然後包括這個火車頭呢，也是假的。像這種火車頭，過去都被稱為機關車。我個人覺得這個設計的還不錯，它是用一些回收的一些像這種汽油桶把它組裝起來的，做得很像，惟妙惟肖的。但是這下面的輪子已經不是原來的樣子了哈。那這個呢是一個車廂，那這個車廂呢這邊掛了一個布條寫個千仙清水溪，還有一些舊照片。其實清水溪呢，就是我們這邊最重要的一個灌溉水圳這邊有兩條很重要的水圳一條是引自於支雅干溪，也就是壽豐溪的，那另外一條就是清水溪。我們走進來看一下。當然，這個車站已經看不到任何的遺跡了這些都是新的設施包括這個舊火車呢也是從別處運過來的。這邊有編號45DR3051那在這邊還是要推薦我們阿龍老師的頻道阿龍老師有特別為這個林農火車站拍了一個短片他想的會比較詳細一點。這邊有立了兩個歷史解說牌你看坪林驛運快木1918年東線鐵道為了運送木材，就在林農裡設了一個站嘛這個就是以前的舊照片。那這個左前方呢是唯一的一個遺跡，它現在已經被列為歷史建築了不過看起來是有一點頹皮。這一棟木造房子呢就是以前的原料倉庫我們進來看一下哇，上面那些木架都還留着啦，不過看起來是有一點點腐朽的感覺。哇，這個是一個鐵皮浪板應該是後面再把它加固的。我們去來隔壁看一下，這個也差不多還有一間，這間比較小好特別這邊這個看起來就是一個床嘛搞不好就是以前他們睡覺的地方。其實呢，以前的舊軌道應該就是在這個房子的右邊這條路，那條路應該叫做永安路。如果講到我們花蓮的林業呢，其實總共有5處嘛。
那當然到了戰後啊，國民政府接台之後就被國民政府接收了，才正式進入到大伐木時代。那反而在日治時代的時候，開採的量沒有那麼的大。那當然基礎都是由日本人建立的嘛。那這個坪林驛所屬的就是林田山事業地。那是什麼時候設的呢？那要講到大正7年哈，當初的總督府營林局派遣了一名技師，那個的名字叫做川岩勘次郎，那就組織了一個團隊哈，到深山裡面去做勘察的動作。他這個勘察動作也不是只有在勘察這個林木而已哦，主要也是針對那個山裡面那個翻地做一些測量以及調查。然後在勘察的過程當中呢，就發現木瓜山的上游、馬太安溪的上游、壽豐溪的上游，也就是基亞干溪的上游，就發現了很豐富的一些檜木跟扁柏。那後來這個調查報告一下來呢，那首先呢是由我們鹽塘株式會社所承接的。在當時呢，鹽塘株式會社算是一個大企業，一開始就由他們來出資嘛，就先設立了東台灣木材合資會社。在1918年的時候，就先設坪林驛，接着下來呢，再花了半年的時間開始去架設軌道到山裡面去。這條軌道其實是非常的長有45公里。怎麼說呢？因為這個要到那個林田山事業地的時候不是那麼好走，所以那條軌道呢必須沿着那個山腰做之字形的繞行上去，所以整個長度加起來有45公里。後來這些木材呢，最終還是要運到花蓮港。後來蓮塘會社呢又成立了花蓮港木材會社，這個就是所謂最早的木材會社了。其實後來在這個林田山這個事業地他們在採伐的過程當中也發現這個好像資源也是有限，又繼續往更深山裡面去找，就找到一個第二個地點叫做大安山事業林。可是呢，必須要經過一些溪谷，於是呢就改由高空索道來運產。然後原來45公里的軌道呢，就縮短成為32公里了。那大家一定會很好奇，這個林田山是不是跟我們的萬隆那個林田山林業有關？其實是沒有關係的。那這邊為什麼會稱為林田山？因為這邊過去就是林田移民村嘛，所以才被稱為林田山。不過那個都已經到很後面的了，才去針對這個我們萬隆的林田山去進行新的一個開採事業林。可是那個林田山那個林業裡面的林木呢，就不是所謂的檜木跟扁柏了，據說是什麼雲杉、鐵杉，那個是造紙非常好的林木。那後來戰後呢，我們萬隆的林田山呢是被中興紙業給接手了。應該是在1980年代發生了大火嘛，我們的中興紙業才把這個產權賣給我們的林務局。好，我們來到了外面了。我換了一套衣服，現在變好冷。來給各位看一下，這邊還是留有以前那種繁榮的一點感覺的。天邊野菜園，這個都是以前的一些舊房舍。那待會呢，我們要從這個地方開始走。那個地圖上面看呢，這個就是以前舊軌道的一條路了。那我今天的終點呢，其實沒有要到上面去，上面去太累了，所以我今天把終點就設定在枝雅干部落，要往登山口的那個位置。那這個舊房舍呢，這個就是原料倉庫嘛，大家一定會很好奇，說這個舊房舍現在是屬於誰的財產？答案是台鐵，因為我一開始也不知道，是我打電話問了阿龍老師。舊房子的牆還是做一些彩繪，其實畫得還不錯。然後這些房子呢，也就見證了過去所繁榮的一個林農車站的樣子。這條路我是第一次走進來，我不知道會不會有狗。你看，狗狗，這條路就叫永安街。這邊有一條路可以轉出去，但是我們要繼續直走。這個就是昔日的軌道的路，這邊有蓋了一間還蠻豪華的屋子，那個都是屬於私人土地的了。好，基本上已經
我不想再繼續走了。哦，舊軌道還是這邊，繼續往這邊走。可是如果你走到盡頭，應該就沒有路了，所以我打算從這個地方轉出來。我今天走這條路哈，也蠻適合慢跑的。如果大家對慢跑再加上走歷史軌跡有興趣的話，好，不妨參考我今天的影片哦。走到路的盡頭呢，這邊有一個路牌，往西林部落。這個地方我們就要右轉過去了。不過呢，我發現這邊有一個路橋，這個叫什麼橋呢？雖然怎麼沒有寫字啊？對，花蓮縣政府。哦，坪林第3排水圳，哦，也就是下面這一條水圳。好，我們繼續往西林部落，也就是芝雅岡部落的方向走啊。這條路叫永康路，路邊呢還是有一些舊房子啊。哦，好，我們正式進入到這個部落的範圍來嘍。可以看得到一些關於我們原住民的一些建築，哦，這邊寫一個西林村。我左邊這個山裡面的深山，哦，就是所謂的林田山事業地哦。然後這個右側的位置就是下方就是壽豐溪了。那在2年多，我其實有來踏查過一次這個林農車站，啊，不過這個當初那個講的都也不太對。啊，這個在東擴之後呢，這個林農車站就已經廢除了。是在1980幾年之後呢，哈，1988年吧，這個林農車站的主體就把它拆掉了，然後後來才改成現在的林農公園。我曾經一度以為這個軌道是糖業軌道，後來查了資料才發現我是錯的。來唱歌，好，我們要在這邊右轉。怎麼說呢？剛剛那一段會經過這邊嘛，然後斷掉了，然後我從這邊開始接。好，我們看到昔日的舊軌道線，好，這邊過去呢，就是昔日的舊軌道線。你看這邊有養狗，所以我走不進去是有道理的。哇，總共有3隻狗在那邊。如果剛剛是直接跨越那個樹林走過來，我會很害怕。好，那接下來呢，我們就正對着這邊。哦，這個就是接過來昔日的軌道路線。那講到這個芝雅岡部落呢，好，在我過去的影片我有提過，這個就是太魯閣戰役之後，經過集團移駐下來族人，我所形成的一個大部落，還蠻大的。我現在走的就是舊軌道路線吶。那其實拆掉的時間非常的早了，因為好像到了日時期的末期啊，好，因為那個台車軌道要借由人力這樣推。然後非常的麻煩，也沒有效率。那後來他們其實有持續在拯救那條林道嘛，那就改由卡車。那到了戰後呢，就應該是不可能再有軌道了。那部落呢就在我左側那個位置嘛，好，所以他們那些居民呢，好，分別就住在這個主幹道的左右兩側。哇，這邊有一個操場。想不到有這麼大的一塊球場哎，對，沒進來都不知道。這個是什麼碑呢？很好奇。萬隆鄉西林村舊公務紀念碑哦。我剛才不是有提到嘛，哈，日本規劃高山居民移居平原之政策，也就是集團移住的政策了哈。大概是什麼時候開始呢？民國6年到27年間，1917年到1938年。木瓜溪、三站溪、利霧溪等上游的高山地區各部落，先後移居到芝雅岡部落。這個西林村是什麼時候更名的呢？民國34年，1945年戰後嘛，對，然後先設村辦公室，將日據時代原來的芝雅岡部落改名為西林村。大家看到這個碑，不知道大家有沒有什麼感覺？那年代為什麼不寫西元？這上面就是所謂的西林林道嘍。好，那繼續往舊鐵道路線前進。這個有養羊哎，好可愛的羊哎。哎 ，hello， 怎麼那麼可愛？在行政轄區，這個名稱就叫做西林嘛。不過我們族人還是習慣稱自己
是支亞干部落的人哦，甲槓。這邊分別有2條溪嘛，哦，第一條就是我家右側的支亞干溪，然後那邊呢還有一條清水溪，哦，那在支亞干溪其實客家話把它稱為文水哦，因為水比較渾濁嘛，然後清水哈，相對就是比他們乾淨多。其實這個舊軌道路線其實還蠻寬的耶。好，我们来到了盡頭了。舊軌道猜測應該是被這一戶人家給截斷了。好，好像在那邊，那我們只能轉出去到部落了。不是這一條哦，那繼續往前走。這一條也可以走，我們走這一邊好了。我的猜測應該這邊也是舊軌道的一段哦。你看嘛，這邊好像稍微轉了一下，哦，可以繼續往這邊走哦。其實這邊路為什麼那麼寬哈？在戰後，其實我們這個山裡面也有開發新的那個礦場，然後後來曾經有一度就是礦業的那個卡車哦，也會走這條路下來。好，來到這邊就一定要轉彎了。你看，應該不是這一條了哦，因為這邊轉出去哦，沒多久就可以接到那個登山口了。你看這條路就有一點蜿蜒的感覺嘛，哦。另外來跟各位補充，當初在1920年哦開始架設軌道上面去的時候哦，那邊有好多個聚落哦，有一個駐在所遺址叫安來駐在所。這個駐在所不是為了李凡設的駐在所，是當初為了這個林業所設的駐在所。不過居然有遺址哎，哦，好像有人到山裡面去找那個遺址。然後我們那個東華大學山社哈，也曾經他們那些山友也去找過那個遺址哦。我是不是有機會去找呢？我不知道，應該是不太可能。最近我下載了一個 AR 辨識那個山的一個 App， 哦，看來對了一下，原來那個比較高的那個山叫做元袯荖山。這邊還有一條那個支亞干溪上游，還有一條叫青昌溪。據調查，好像最早就有那種木瓜番嘛，木瓜番就是屬於賽德克雅族嘛，哦，他們的一個舊社。這條路走下去就可以看得到溪床，然後這個壽豐溪一直往上呢，哦，有一個很有名的野溪溫泉，叫二子山溫泉，很多探險家都會開那個越野車到裡面去。好，來到這邊真的要轉出去了，哦。這右側種的都是杉樹。好，這邊就有一條小路，不過呢，我個人推測應該就不是的哦，因為已經接近登山口的位置。這邊石頭砌的這個波坎啊，我個人覺得還蠻有味道的。喲，這邊有一個這戶人家的門口好像有一個舊門柱誒，到底有一個萬字哦，代表了佛教的意思。這個是看起來就是有點歷史的一種舊房舍啊，不過這種空法看起來應該是戰後時候蓋的啦。哦，那現在應該都沒有人住了。我的猜測會不會是跟過去的林業，亦或是礦業有關的一些房舍？總算出來到我們支亞干部落的主幹道了。好，然後這個對面這間屋子呢，也是相當有歷史的。好，
酷哦！這邊也有一條路可以下去。這裡呢是我第一次走進來到那麼裡面呢，以前都沒有進來過。那邊還有一間看似以前的舊屋子。我們即將要抵達我們今天的終點。好，從這邊上去就是所謂的西林林道了哈。那這邊呢，有一個看起來像是派出所的樣子，其實這個不是派出所。過去也是啊，這是一個管制哨，哦，也就是說，過去的我們要上山呢，一定要在這邊登記，然後現在已經改成芝雅干遊戲屋了。好，我們繼續再往裡面走一小段，哦，這邊上去就是所謂的西林林道了。這個就是過去常常卡車要走的路。哇，這個在施工，哦。走這條西林林道呢，好，接下來就是會出現之字形的路，一直繞行到上面去，哈，早期的林田山軌道，那後來也被稱為大安山事業地林道。好，那我今天的終點呢，就在這邊告一段落了。刚刚那個終點呢，哦，是4.5公里。那我現在折返，走芝雅干部落的主幹道回去啊。剛剛是從這個地方出來的嘛，哦，那我們繼續往這邊走哦。左前方還有一間舊房舍，對啊。這個是西林長老教會，這邊也有一間房舍已經頹圮了，哦，這個是水泥造的。像這樣的一個建築的一種形式呢，哦，都極有可能是過去林業聚落所留下來的一些建築哦。在今天的影片結束前呢，好，請來跟各位講一件事啊，哈，那我們的林業呢是在1985年哈，因為禁伐令下來了，哦，就從此呢就走入歷史了。那大家最常被討論的一件事情就是說，明治神宮的大鳥居，那到底是日本人把它砍回去的呢，還是台灣人把它砍回去的？答案是都有。那個明治神宮是在1920年落成嘛，然後後來就是由台灣總督府就採了阿里山的大塊木作為貢獻，那個是第一代鳥居。那後來是在1966年，也都是已經戰後了，然後有一次雷擊就把那個第一代的鳥居給擊毀了。然後後來呢，到1970年代哈，那有一個日本的木材商人哈，他叫川島康之，來我們台灣尋找木材。當初我們的林業呢，國民政府接台之後呢，也會有一些私人的企業把它接手。那其中有一個叫孫海，蠻厲害的一個林業巨子，他旗下的林場就是所謂的丹大林場。這個川島呢就找到這個孫海嘛，就發現我們這個萬隆深山裡頭，好，還是有很珍貴的一些，應該是扁柏吧，1500年。那於是就是跟孫海購買，然後據說那個價格非常的高。購買之後呢，哦，從哪裡下來呢？我不知道是不是從這邊下來，或者是從林田山那邊下來，我也不知道。好，然後就用那種大型的拖板車，直接載往那個花蓮港出海。然後在1980年，新的鳥居從此就設在了明治神宮前面。也就是說，現在我們去看的明治神宮那個大鳥居，也是台灣的檜木古物哦。所以大家不要誤會了，一到日本去看到那個明治神宮的鳥居，都覺得說啊，這個日本人把它砍回去。其實第一代早就已經被雷擊給毀壞了嘛。好，來到這個岔路口嘍。稍早的時候，我是從這邊進去的，哦，那個舊軌道路線就在這邊。那我現在呢，我想要這邊右轉，好，回去林農車站。因為依稀還是可以看得到過去的聚落一些痕跡的，那舊房子，這個是木造的哦，然後這邊也有。
哦。那至於今天的踏查之旅呢，我本來是有安排2處遺址要去走訪啦，不過因為點跟點之間距離看起來非常的不順哦，沒辦法做一個連貫，因為我都是徒步的，所以我就今天就先不去拍。哪2處景點呢？第一個就是清水圳的水閘門遺址，那第二個就是壽豐溪，也就是支雅干溪的過水橋。那可能要等我下次有機會再來跟各位介紹了啦。那今天影片就到這邊全部結束了，祝大家運動愉快，天天平安，健康快樂。我是 Eric， 我們下一個影片見，拜拜。右轉這一條路呢，就是所謂的建勤產業道路，那邊會經過一條清水橋。那剛剛講的那個清水圳的舊水閘門遺址呢，就是要往清水橋那個方向去哦。我們回到了林農車站了。好，那我今天的總行程呢，應該是8.7公里哦。